أعوذ بالله من الشيطان الرجيم بسم الله الرحمن الرحيم 复活时临近了，月亮破裂了。如果他们看见一种迹象，他们就退避，而且说这是一种有力的魔术。他们否认它，而且顺从私欲，每一件事都是确定的，包含警戒的许多信息却已来临他们了。那是极精密的智慧，但警告是无效的，故你应当避开他们，当召唤者招人与难事的日子。他们不敢仰视地从坟中出来，好像是遍地的蝗虫。大家引惊而奔，穷极于召唤者的面前。不信道的人们将说，这是一个繁难的日子。在他们之前，奴哈的宗族否认过，他们否认过我的仆人。他们说这是一个疯子，他曾被呵斥。故他祈祷他的主说，我却是被压迫的，求你相助我吧。我就以倾注的雨水打开了许多天门，我又使大地的源泉涌出，雨水和泉水就依定的情况而汇合。我使他乘坐在一个用木板和钉子制造的船上，在我的眷顾之下漂流，以报答被人否认者。我却已将这件事留作一种迹象，有接受劝告者吗？我的刑法和警告是怎样的？我却已使古兰经一语寄送，有接受劝告的吗？阿德人否认过先知，我的刑法和警告是怎样的？我却已使暴风在一个很凶恶的日子去毁灭他们。暴风将众人拔起，他们好像被拔出的嗨枣树一样。我的刑法和警告是怎样的？我却已使古兰经一语寄送，有接受劝告的人吗？塞摩德人否认过警告，故他们说，我们同族的一个凡人，我们能顺从他吗？如果那样，我们必定陷于迷雾和疯狂之中。难道他在我们之间独自奋斗起事吗？不然，他是说谎者，是傲慢者。他们明日将知道谁是说谎者，谁是傲慢者。我必定使母驼考验他们，故你应当期待他们，并应当坚忍。你应当告诉他们，井水是他们和母驼所均分的，应得水分的，龙流的到井边来。他们曾喊来他们的朋友，他就拿起剑来宰了母驼。我的刑法和警告是怎样的？我却已使一种爆炸去毁灭他们，他们就变成造圈栏者所用的枯木。我却已使古兰经一语寄送，有接受劝告的人吗？卢特的宗祖曾否认警告，我却已使飞沙走石的暴风去毁灭他们。为卢特的信徒，我在黎明时拯救他们，这是从我那里发出的恩典，我如此报酬感谢者。他却已将我的惩治警告他们，但他们以怀疑的态度否认警告。他们却已诱惑他，叫他不要保护他的客人，但我涂抹了他们的眼睛。你们尝试我的刑法和警告吧。一种永恒的刑法在早晨却已袭击了他们。
你们尝试我的刑法和警告吧。我确实是古兰经易于寄送，有接受劝告的人吗？警告却已降临法老的百姓，他们否认了我的一切迹象，故我以万能者全能者的态度惩治了他们。你们中不信道的人们比这等人还优秀呢，还是天经中有关于你们的奢条呢？难道他们说我们是一个常胜的团体？那个团体将败北，他们将赚背。不然，复活是他们的约期，复活是更艰难的，是更辛苦的。犯罪者的确在迷雾和烈火中，他们匍匐着被拖入火狱去。将对他们说，你们尝试火狱的烧勺吧。我却以一定量而创造万物，我的命令只是快如转速的一句话，我却已将你们的宗族毁灭了。有接受劝告的人吗？凡他们所做的事都记载在天经中，一切小事和大事都被记录的。敬畏的人们必在乐园中，在光明中，在全能的主那里得居一个如意的地位。